机采用380伏的电压，准备一条不小于 2.5 平方毫米的5星线，3根火线，1根零线，1根接地线。L1、L2、L3 代表的是火线 ，N 代表是零线，花线代表是接地线。接线的时候，接地线必须接上。接好之后，轻轻的往下拉一下，看是否所有线接好。然后通电，通电之后，拿上万能表，测一下它的电压。先测它的3相电 L1 和 L3， 在它的正常范围值就可以。再测它的 L2 和 L3， 正常范围值就可以。然后我再测它们的单向电压，红色搭在火线上，黑色搭在零线上，显示电压在它正常范围值就可以。再测它的 L2 和零线，测好之后再测 L3 和零线。好，测试完毕，正常之后盖上防水的电盒子，然后接上气，气压不能小于 0.6 个压，然后打开电，配电箱里相位保护器显示绿灯就是正常工作。好，通电完毕。